哼，我就說嘛，不可能是因为我。再说人家帅明亮才来多久啊，就把你折磨成这样了？你看你这表面上就像个女汉子似的，内心就像一薄脆饼干，你咔嘣一下就折了，也太脆弱了吧？不是我脆弱，是他屡次破坏我的规矩。好慢，一直好慢。酒品见人品，好人品。痛快，一直痛快。有酒量，生活才有质量。霞磊，咱们就不要再喝了吧。我一喝多我就写诗，啥正事也干不了。是啊，那多好啊！看不出来你还有诗人气质。当然必须有。哎，咱们还是真的不要再喝了吧。白酒当沙牙，红酒当品茶，这才第一轮，怎么了？怕了？我怕，李白斗酒诗百篇，我喝酒从来不断片。不断片赢了。好，来，干！女生。哎，帅大厨回来了没有？我这还等着他试菜呢。他回来了，但是好像又被雷总调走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坏了。